大家好，我是功夫史的主持人蛮少。功夫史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教练庞超。今天我们有幸来到泰山脚下，然后更有幸的呢，是我们见到了习近群的网红老师庞超老师。你好，你好。庞超老师，你先给我们的观众做一下自我介绍吧，因为很多人可能对你还是没有那么了解。好的，好的。大家好，我叫庞超，是从小的时候呢，跟着我的叔叔喜欢八卦掌和形意拳。后来呢，就去我们当地的一些武校去学习，期间呢也参加过山东省啊全国的一些散打的一些比赛，那时候比较小了，15、16岁左右，因为从小就跟我叔叔接触这个传统武术，觉得那东西很好。叔叔呢是在北京学的八卦掌，王龙堂那支，王龙堂那支出过很多名人，像咱们散打的开创者、创办者之一梅慧智老师。那您到底学过几种拳？我算是散打入门。然后就开始中国摔跤。中国摔跤，对，一开始是我们体校的老教练尚延庆老师，70多岁老先生带着我。后来呢，辗转着，因为我叔是八卦掌的嘛，八卦掌那一门的就拜到了同样是八卦掌一门的王同庆老师。王同庆老师是在北京那个，是北京的那位老师。中国摔跤的名将，跟他也系统的进行深造。后来呢，又接触了形意拳，拜了那个韩愈老师。有一本书叫做《逝去的武林》。对对对，徐浩峰老师写的。徐浩峰老师写的。逝去的武林三部曲，其中就有这个关于韩愈老师的一本叫《武人琴音》，它是属于尚云祥这一派的形意拳。逐渐的就接触到真正的这个传统的东西。这种东西如果搬到擂台上去，可能会本来一个人擂台搏击很厉害，可能是我们水平相当高，市队或者省队的这种水平，但如果他加入传统武术的一些东西，他可能在短期内2-3个月会把他的水平再提高一个档次，这是我的一个感觉。就是按您的理解的话，就是武术和搏击它其实是有一个很大的相辅相成的一个关系，兼容。对对对，但是现在我看很多人，就是包括很多搏击运动员、搏击爱好者啊，他们对这个武术的就是抵触情绪还是非常大的，对此您怎么看呢？现在来说，我们人为的把武术和搏击分成两个类，其实这是怎么说呢，没有现代搏击，人就是没有兵器的时候最早产生的武术是什么呢？是，就是类似于这种脚底，我们中国叫脚底，是在黄帝那时候就有了。那个时候人就会拳打脚踢了，现在也是拳打脚踢。我也是觉得，现代搏击它只是就一个体育形式下的体育化了，对，体育化了。因为那时候的脚底，你看奇人龙扇技击，那时候就各种像咱们的三角脚啊，或者是裸脚这些动作，把人致命的那种动作是允许的，甚至直接就杀伤的那种。对，其实像这些巴西柔术的一些动作，实际上巴西柔术就是从日本的柔术过去的嘛。对。但是日本的柔术就是从中国过来，就是很多人他就是刻意去忽略这一点。对。然后就是说啊，巴西柔术多么多么科学，实际上中国的擒拿就有这些东西啊。《技校新书》里记载了18种拳，其中有一种叫做活捉朝天。活捉朝天就应该是咱们现在说的这个巴西柔术的地面技术。活捉嘛，朝天，把人面朝天活捉着。好，我感觉像裸脚。对，像裸脚那个意思。但是呢，随着我们大规模的战阵，兵器的艺术越来越多。那是，其实战阵靠的就是步兵方阵嘛。对，所以更多的这种你像擒拿的一些技术啊，就保留在少数的人的这个技击里。对，他就忽略这一块了。但是呢，有继承的，是在明朝，像那个武将叫做陈元赟，去了日本，教授了两个人的其中一个，发展出来的日本的。古的柔术还不叫柔道，古的柔术，柔术对。后来一步步的到那个明治维新那个时候，开始柔术和柔道有分离，然后慢慢的逐渐形成现在的柔道体系，包括这个巴西柔术也是日本人带到巴西去形成现在的体系，所以他们之间是一脉相承的一种关系。